今年的超级碗比赛大家都看了吗？不知道我们的观众里面有没有人对美式足球感兴趣？我是一个对所有球类运动都丝毫不感兴趣的人，比赛的输赢也不会在我心中激起任何的波澜。但是这一场超级碗的比赛揭露了整个社会道德观的急速下跌，揭露了不同等级的人拥有不同的待遇，揭露了左派政治正确的虚伪。今年的超级碗是第56届了，在周日已经圆满的落下帷幕。比赛的结果就是洛杉矶的公羊队以23-20击败了辛辛那提猛虎队，在时隔23年之后再度夺冠。这个消息对于球迷来说是非常兴奋的，比赛结束了之后的庆祝自然是更加的必不可少。但是今年庆祝的方式跟往年有点不一样，人们换了一种休闲娱乐的庆祝方式，那就是抢劫。在周日晚上赢得比赛之后，洛杉矶市中心就发生了骚乱抢劫事件，大批的人聚集在洛杉矶市中心，开始围堵路边过往的车辆，非法的燃放烟花，爬到信号灯柱子上面，还进到巴士车里面点火，闯进珠宝店，打碎门和柜台，把里面的珠宝一抢而空。这个就是当晚的洛杉矶市中心，这样的打砸抢好像现在已经变得稀松平常，平时有事儿没事儿就抢一下，逢年过节更得来一下。那么除了抢劫之外，在这一场超级碗中更加的展示出了那些左派政客以及名人名流的虚伪。这一次超级碗比赛的场地 SoFi 体育场规定，在超过5000人的活动中，室内跟室外都是需要戴口罩的。在场地有这样要求的情况下，那么这些平时在社交媒体上要求老百姓戴口罩的名人跟左派的政客并没有按照场地的要求来，他们在整场比赛中度过了非常愉快的休闲的不戴口罩的幸福时光。 We're in Hollywood, who do we got here? We got Jay-Z? Matt Damon?Charlize Theron is here. LeBron. Jennifer and Ben. Emmett Smith. There you go. There's my kind of celebrity. Yeah, now we're talking. I mean, where else would they be? 口罩是什么呀？你怎么一点良心都没有呢？你怎么都丝毫不顾及别人的感受呢？你那一张嘴说话，空气里都飘着病毒渣子呢，你们到底有没有公德心呢？啊，除了他们之外，还有洛杉矶的市长 Eric Garcetti， 他之前被人抓到在体育场没有戴口罩，他就说，我是为了拍照啊，你没看到口罩在我手里拿着呢吗？我在照相的时候，我用力地屏住了我的呼吸，我不喘气儿啊，我为了防止病毒的传播。这一段经典的胡扯，我不允许你还没有看过。I wore my mask the entire game, and when people ask for a photograph, I hold my breath and I put it here, and people could see that. There's a 0% chance of infection from that. 这位市长真是让我佩服啊！张嘴就撒谎，你不喘气儿就不传染了。这些政客总是把谎言变得非常有创造力。结果就在这个事发生没几天之后，哎，又一次。又被人抓着了，他没戴口罩。说谎真的是一个非常不好的行为，因为说谎的初衷就是认为不会被别人发现，所以才要说谎话搪塞过去。但是基督徒都知道不能说谎，
而且基督徒也不敢说谎，为啥呢？因为神是监察人心的，自己自作聪明，没想到所作所为，神是全部都知道，全都看在眼里的。想要了解更多神的属性吗？想要更加知道神与人类的关系吗？想要亲眼看到圣经中描写的历史发生地吗？迦南美地旅游公司在这里要带你一起去一趟以色列约旦经典之旅，走一走那些圣经中描写的经典的场景。耶利哥城大家都知道吧，在约书亚记六章里面有记载，约书亚带着人马过约旦河进入迦南地的时候，耶利哥就是首个战场。耶利哥也是当今世界上最古老的城市，当年耶和华神指示约书亚和百姓绕着耶利哥城走七天，每天走一圈，到了第七天的时候要走七圈，最后向城墙吹响号角，并且大声的呼喊，耶利哥城墙就倒塌了，以色列人不费一兵一卒就攻下了耶利哥城。这是多么神奇的故事啊，这也是人们口口相传的一个圣经故事，现在就有机会亲眼去看到。大家看我们屏幕上面的联系电话，来打电话给 Pamela 还有 Wendy 姐妹，抓紧时间来报名，现在绝对是旅游的最佳时期，真的千万不要再等了，因为再等全世界都解封了，景点人潮拥挤，去看要排好久的队，现在报名可以好好的参观享受。 AI News 的观众朋友还有惊喜优惠哦。我为什么一直纠结口罩这件事呢？其实我并不是想要在这里玩过家家一样的小游戏，来故意的抓这些人说啊，我看你戴口罩，我看你没戴口罩。我不在乎他们戴不戴口罩，跟我一点关系也没有。我在乎的是他们让不让我也不戴口罩。但是我们可以看出来，口罩禁令是给我们的，不是给他们的。整场超级碗比赛一共有7万多个人在同一个场地呼吸，在同一个场地大声的尖叫，那得是多大的传染源呢？整个洛杉矶会不会因为这样不戴口罩的大型集会再次掀起一波疫情的高峰呢？这不是左派一直在使用的逻辑吗？你们家圣诞节超过3个人聚集在一起都不行，这次超级碗你可以有7万个人聚集在一起大声的狂欢，那怎么到超级碗这儿了就不传染了呢？哦，好科学呀。这些看比赛的人可以不戴口罩，但是加州却依旧的要求 K-12年级的学童依旧在学校里面戴口罩。除了在超级碗看比赛的明星享有特权不需要戴口罩以外，从今天开始2月16号，打过疫苗的加州人也不需要在室内戴口罩了。加州公共卫生部的网站上面写道，虽然加州从2月16号开始取消室内口罩限制的条例，但是这个条例呢，只是给那些打过疫苗的人的。在室内的公共场所和企业，比如说是商店、餐馆、剧院和家庭娱乐中心等等这样的地方，没有接种疫苗的人仍旧需要戴口罩。那这么比如说好了，我去一个饭店，我就不戴口罩进去，他怎么知道？这个网站上说，这些企业可以要求顾客出示疫苗接种证明，证明他是打过疫苗的，这样的话呢就不用戴口罩了。然而这样的要求大家都知道是完全不合理的，如果你要说有这样的要求是为了防止疫情传播的话，疫苗不能防止病毒传染呢，这个是每个人都知道的事情，那这些打了疫苗还得病的人就可以不戴口罩啦，他们就可以继续照样传播病毒啊。疫情现在正在有着明显的好转，纽森自己都发推文说了，说加州的新冠肺炎已经从 Omicron 的最高峰下降 65% 了。那么下降的主要原因是啥呢？当然不是因为大家都打疫苗，因为打了疫苗还是会感染嘛。那当然也不是因为大家听福奇博士的话往脸上戴10000层口罩，而是因为大批的人已经被感染过了，得病的人都已经得过了，所以最高峰开始下降了。
那在疫情明显消退的时候，在世界各国都纷纷取消限制的时候，那些限制就是到了该被取消的时候了，因为你没有任何理由要再继续进行下去了。但是美国还在搞疫苗护照这一套，从昨天开始，波士顿开始实行疫苗护照的命令，政府要求12岁以上的居民必须要证明至少已经接种过两针疫苗才能够进入餐厅、酒吧、健身房、电影院、博物馆等室内的场所。5到11岁的孩子也必须要证明至少打过一针。从3月1号开始就必须要证明完全接种才能够进入到那些场所。左派自己发的信息，他们内部都不去统一一下吗？我们之前有报道过， CDC 现在已经改变了完全接种疫苗的定义，没有完全接种，因为疫苗会一针一针不断的继续出下去，所以永远都不会有完全接种的定义，只有出一针打一针，那叫跟上进度。And what we really are working to do is pivot the language to make sure that everybody is as up to date with their COVID-19 vaccines as they personally could be, should be, based on when they got their last vaccine. So importantly, right now, we're pivoting our language. We really want to make sure people are up to date. That means if you recently got your second dose, you're not eligible for a booster, you're up to date. If you are eligible for a booster and you haven't gotten it, you're not up to date, and you need to get your booster in order to be up to date.波士顿现在还推出这样的命令，是完全跟科学跟事实是背道而驰的。这样的无脑的强制命令当然是波士顿的市长吴米发的啦。本来可能很多人都还支持说，哦，政府所谓的为了我们的安全而去接受一些强制的命令，但是现在大家全知道了，因为疫情基本上就是结束了，你还在搞这一套，大家就有点情绪了。最直接的表达就是前几天吴米在 Instagram 上面开了一个直播，在直播过程中呢，他是想跟大家呀聊聊天，看看大家都问一些什么问题，他就回答，有点类似于像粉丝见面会的这样一个概念哈。结果没成想，下面看直播留言的人说的全都是，你赶快结束疫苗的 mandate， 你在糟蹋我们的城市等等之类的话。他呢就一边微笑一边看着下面骂他，还要装得很淡定，结果看了半天只有一个人没骂他，说了一句农历新年快乐，他马上就接话了，说新年快乐。 Oh, sister's unable to join. Okay.In the meantime, I will try to just fill time by answering any questions anyone has. I see a lot of friends who have different... Oh, Happy New Year. Yes, Year of the Tiger. Very, very cute tiger emoji.Okay, I mean, we're checking with the congressman's team, and if it comes down to it, I will log out and log back in. What's my favorite thing about Boston winter? I love snow. 我不知道这种当大官的政治人物脸皮怎么会这么厚，还是说脸皮厚是当官必备的一项技能呢？我不知道，但是我看到了一个官更大、脸皮更厚的人，这个就是加拿大的土豆。周一，加拿大宣布将史无前例的启用紧急情况法 Emergencies Act， 用这个来对抗加拿大反强制疫苗的示威活动。这个紧急情况法1988年就已经通过了，但是到目前为止一次都没有使用过，这个是绝对的第一次。但是这个法案呢有一个前身，这个前身就是1914年的战争措施法。这个战争措施法呢一共也只动用过3次，
有两次是在第一次世界大战跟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还有一次就是1970年魁北克的十月危机的时候。那现在卡车司机抗议在加拿大土豆的眼里就跟世界大战一样啊，就跟十月危机一样啊。从上面三个事件就可以看得出来，紧急情况法是在严重威胁到加拿大主权、安全和领土完整，而且其他法律没有办法有效处理的时候才需要动用的。那现在的情况呢，其实说白了非常非常简单，只要土豆愿意去跟卡车司机见面，他不要在这边自说自话，他只要愿意跟世界上其他国家一样把强制疫苗令取消就可以了，就是这么简单。但是土豆他不这么想。 At least one other premier said that invoking this act is like putting oil on a raging fire. Words along those lines. Do you think you're inflaming the situation even more by invoking this? My focus is on Canadians who've had a long 2 years, who've been through a pandemic, who've lost loved ones,who've seen businesses struggle, who've lost jobs, and just want this to be over. They're exhausted. We're all exhausted. We're all frustrated by the pandemic. But those people who disagree with the measures that governments put in place to keep Canadians safe, to ensure that we would make it through this pandemic better than many of our peer countries, those people have gone fromprotesting and disagreeing with those measures to limiting and blocking the freedoms of their fellow citizens, hurting jobs, hurting lives and livelihoods, endangering public safety, and weakening our country, not just right now, but.For times to come in the eyes of our most important trading partners. These illegal blockades are hurting Canadians and they need to stop. 左派政客用的套路全部都是一模一样的，嘴里说出来的话也都是一样一样的。你看他说的东西跟拜登说的是不是很像啊？我都是为了加拿大人呢，我是为了你们的安全呢。我是为了你们的自由啊，要自由我也同意啊，但是我们现在是要干嘛？我们现在是要对抗这些卡车司机，因为都是为了你们好。不仅发布了这么可笑的一个紧急的行政命令，他还冻结了卡车司机网络上的筹款平台。这个事儿呢，伊森明天会有详细的报道，我在这边就不多说了。但是现在看来，土豆做的这个决定绝对是惹了麻烦了，因为他现在启动这样一个紧急情况法，让不明白的人一下都看明白了，这根本没必要的事情，你政府怎么滥用权力呢？土豆之前躲起来的那段时间，他面临着两种选择。那第一个呢，就是他出来以后继续打这样一个人民安全牌，继续的装聋作哑，说一些不痛不痒的话，然后装无辜的继续跟人对着干。另外一个就是选择接受挑战，跟卡车司机的代表去谈判。很显然他现在的选择就是第一个。大家如果还记得的话，卡车司机开始大举进渥太华的时候，土豆就说他得新冠了，然后就躲起来不露面了。我们之前出过的两集被痛骂的节目里面也跟大家讲过，土豆不出来是因为没有掐到他的痛点，他就可以一直躲着，他可以用一万种借口就是躲着不出来，只要他不出来，卡车司机就没办法继续在那边按喇叭。土豆不在乎，因为没有干扰到他，只会起到反作用，烦到当地的居民，对整个事件的进展还有推翻疫苗管制的诉求来说，并不是一个继续有效的推动方式。但是很显然我们也看到，只要你打他的痛点，土豆就受不了跳出来了。这个痛点就是封锁大使桥。卡车司机去封锁大使桥这个举动非常的聪明，因为这个桥承载了美加两国近三成的贸易量，去封锁这个桥会引起全世界的瞩目，不仅在加拿大本国的新闻会变成头条，美国这边的新闻也会积极报道，事情闹大了，一下就上了世界新闻的版面。
掐着一下给土豆掐疼了，逼得他不出来也得出来。现在他不仅出来了，而且还穷凶极恶起来，让全世界的人都看到他丑恶的被激怒的样子，也让人更加的看清楚加拿大在共产主义的强权专制道路上面走的到底有多远了。账户说冻结就冻结，世界大战时候才用的紧急法令说启动就启动，但是反而是因为这样的举动才让狗急跳墙的土豆被全世界看得一清二楚。继续祷告，为这些在加拿大的卡车司机们，也为了在美国追求自由权利的人们，更为了要紧紧抓住神赐给我们的权利，这是没有任何人有权利剥夺的。不仅我们的权利没有人可以剥夺，其实很多孩子也正在遭受着被剥夺权利的情况，很多孩子的人生被人蛇集团夺取。 MyID 是一家保守派基督徒的企业，一直致力于帮助那些被拐卖、经历性虐待、被强迫劳动、卖淫、切除器官等遭遇的孩子回归到正常的生活当中，给他们做治疗、心理辅导以及传福音，让耶稣来亲自的帮助他们、医治他们。MyID 这家公司生产高端面膜以及眼膜等护肤用品，全球独家采用神秘果提取的精华，适用于所有的皮肤类型。来试一试这个面膜，让你的皮肤回到最好的状态。每一份面膜的纯利润都会用来帮助这些孩子重建治疗，让他们可以像我们一样回归到社会中过正常的生活，其中的一部分也会帮助到我们的事工。那现在就登录网站来选购。在这里 AI News 也给大家带来一个好消息，只要购买面膜套组的话，就会送一套价值$25的眼膜一盒。好，那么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那以上就是今天全部的内容，我是 Felicia， 我们下次再见。大家好，我是大 LA 神奇快讯主播 Danny， 以下为大家播报一则社区活动消息。一出大胆创新，前所未有，特为华人庆佳节的 3D 虚拟制作已经问世了。神奇传播尝试以特效演出真诚见证 3D 虚实融合神奇春晚迎佳节隆重在线上演虚拟剧场原创新歌当成双的秋天诉说你的荣耀，感谢有你，人都让有福了，因为他们美梦延续仿真人物。大家好，我是核桃市的市长秦正国。我是王维忠牧师。大家好，我是刘沙伦。大家好，我是歌手音乐制作人香海。动感劲舞，尽心尽心尽意尽力爱住我的神，生命见证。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因为有主耶稣的带领，不但我们的人生有了方向，疾病得到医治，需要得到供应等等，温馨 MV 等，希望能带给您耳目一新的视觉飨宴。请大家进入神奇传播的 YouTube 频道点击观看。另外，神奇传播这次又开发了新的辅助工具，同步以电子书的方式介绍节目内容、人物及花絮等等，提供您更完善全面的浏览，可借由个人电脑、笔记型电脑、平板电脑、手机或是专门的电子书阅读器来阅读。精彩内容请搜索神奇传播 YouTube 频道，预知更多详情请拨打神奇专线626-213-7322。